一般中风的病人会出现手脚无力、面歪的镜头，也有可能会有失智的现象哦。神经科医生的表示讲，失智症是正常的老化，可是因为中风引起的失智症叫做会更性的失智症，因为中风造成大脑部分功能失去功能哦。可是少年的病人也有可能会发生哦。一手提手表啊，本来会当真轻松地挂起哩，暗过煞变得无法度顺利进行。七十岁汤先生因为发现家己部分的机体动作无啥对，马上到病院检查，发现就是中风的镜头。要戴手表，有点使不对力了。要做的事情想要做，但是又忘掉了。好佳哉汤先生赶紧就医，不过造成第二届中风的风险。不过中风除了脚手无力，更有可能会发生失智的现象，而且不是老大人才有。医生讲，中风引起的失智症，或者是黑更性失智症，是由一届还是真侪届中风了后，脑部一挂功能失去，影响脑部的连接，造成脑力退化。恶化的过程呢，常常是跟他伴随他再一次中风、第二次、第三次中风有关，所以呢，他的病程呢就像下楼梯一样，下阶梯式的这个恶化，跟这个退化性的，像阿兹海默症呢，它是缓慢像下坡型的这个恶化是不太一样的。退更性失智症跟一般退化性失智症无相共款，差不多占老大人人口2%到3%，而且平均十个中风的病患都有一个有可能有失智现象。为了避免发生中风，运动、戒烟、戒酒，含控制体重，都会当降低退更性失智症。若是怀疑厝内中风病患有失智现象，应该赶紧接受 AD8 失智症的评估，早期治疗，对症早治恶化。记者小陈信龙台北报道。